啊，对了，倩姐，我想趁这个机会办一个粉丝见面会，一来呢是让粉丝看一下我现在的惨状，二呢是想让那个联合声明彻底作废。你小心点，千万不要适得其反。我的演技你还不相信吗？来，提前庆祝。谢谢大家的关心。 看这照片，脸色这么红润，还说重病不起。看看这鼻影、高光，还有内眼线，P 图痕迹这么明显，一看就是摆拍的，太扯了。加兰他敏，那不是治老年痴呆的药吗？腿断了，还患上老年痴呆了？ 太扯了，唉，看来我必须得重拾我的老本行。唉，渔圈纪检委教他做人。哼，客房服务给您换床单。 今天早上就已经换过了，怎么还换床单啊？嘿嗯，根据世卫组织的酒店管理系规定，我们酒店必须每天换三遍床单。我腿受伤了，我不换，你先出去吧。这是我的职责和义务，这床单今天非换不可。哎，你干什么？保安！保安！ 别拉我，我自己能走。哎，中气那么足，喊得比喇叭都响，一点都没有生病的样子。好好拍不行，看来只能偷偷拍。 宝宝想买，苏珊姐，嗯、粉丝见面会已经在安排了。哎，磨磨唧唧，算了算了，我想喝奶茶。你等一会儿，我去买。嗯 这个绝对劲爆！什么东西、啊？你翻一翻，这些都是证据。苏珊的腿根本没事全是装的。我今天妙计一出，终于露馅了。看，你确定他是站起来的？不是、啊，这这脚都在这儿呢。啊，这，哎，这怎么被挡得死死的？那,那这张呢？啊，我明明拍到了，这不白忙活一场吗？ 不会是这样、啊。没关系，只要确定苏珊腿伤是假，做戏是真，那么揭穿她就轻而易举了。哪儿那么容易啊！我这都是妙计一出了。唉。啊！那儿有东西。什么东西？虫虫子。啊、哦哦<你>！你你你也害怕、啊我？我我我也害怕。啊？他。 应该出不来吧？应该是吧。哦，对不起。哎呦，我这已经很勇敢了，就怕这种昆虫四脚的、有腿的，不像有些女生什么都怕，害怕。赖总。 明天苏珊会举办粉丝见面会。对呀、啊，怎么了？哎，我这条花了九带九十九，就为了看这个天不会下雨怎么还没来啊、哎？ 谢谢哈喽哈喽好了，姐姐。谢谢，谢谢各位善待宝宝的到来，谢谢大家对我的关心。通过这段时间的治疗，我的腿已经好很多了。谢谢。但是医生跟我说，我还需要一段时间的静养，所以这段时间大家可能看不到我，但是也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，我的心永远和大家在一起的。 谢谢。不好意思，各位，苏珊还需要好好休息，今天的粉丝见面会就到此结束了。好，快走。来，来，来，来来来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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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支持。姐姐，我爱你，我是你的忠实粉丝，这是我给你的花。

任务完成了，我跟你说，刚才那个苏珊太秀了，还晕了。我愿意称她为道德黑洞、演技终结者、无脑圈钱之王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辛苦了，快回去休息吧，剩下的事情交给我。好嘞，你这方法太好了 <laughs>。 哦、oh、对了，今天苏珊人设崩塌，让我看看网上肯定骂声一片。我来看看，哼，腿没事儿，竟是装的。嗯，什么？因为蜜蜂意外治好腿伤，得上天眷顾的宠儿苏珊，还医学奇迹。这都什么脑残粉儿啊？什么都能写。 真是气死我了！我要让你们看看，什么才叫真正的医学奇迹，打醒你们这些网络脑瘫！我很负责的告诉大家，苏珊的腿就是个骗局。 成说他要是再来晚一点，就可以下地奔跑了，直追博尔特。他之所以会疯狂炒作自己受伤，就是为了跟各大平台发布的联合声明对抗，用卑鄙的手段来保住自己和一些德不配位的艺人的天价片酬。他今天在医院举办粉丝见面会，就是为了圈钱，一张入场券将近五千块。我从来没见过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你们这些月入三千的人，还跑去给月入三千万的人献爱心，到底怎么想的？做丫鬟的还觉得当主子的过得很难？ 花钱看了骗子，还拼命控评洗白，你们到底是三观有问题，还是思想有障碍？建议多多研读马克思的《资本论》，身为韭菜也要提高自身的专业素养。<呵呵 S 1> 谢谢你们观看，这就是我今天要告诉大家的。小何，快送我回家。好嘞。哎，怎么观看人数这么多啊？ 这不是毕小然吗？毕小然亲自下场，手撕苏珊，太刺激了！哎，小然姐开撕，必死无疑。小然姐教你做人系列。哎，小然姐，你和赖总同居的生活怎么样？能不能发点糖给我们嗑一下？哎，楼上的啊，跑题了。难道我穿模了？我不是毕小然，我不是。你马甲掉了。我没穿马甲啊。我说这个。 小然自导自演了这么一出大戏，现在娱乐圈都翻盘了。那你看，他的直播回放已经被顶到热一了，连带着各大平台的声明全都恢复了热度。哎，还有那些老艺术家，他们现在突然出现，居然发微博说什么要要遏制娱乐圈的不正之风，是不是没戏闲的呀？还有那些网络墙头草，还给他们留言道歉，真是无语。青言，要不咱收手吧。 局面太难看了，你别到时候连《江湖少年行》女主的位子都丢了。你别说了，行吗？小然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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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高。 小然姐样？小人姐呱呱叫，呱呱叫没有没有，我也是歪打正着，一不小心就登上了成功的巅峰，谦虚了。任清岩寄来了合同，答应了原定的片酬，啊、<laughs> 签字。任清岩再怎么做，不还是落到我手了吗？不还得签合同吗？<laughs> 对对，知道对啊，太棒了！好，字儿这怎么了？这天呢通知你一下啊，这间办公室从今天开始就是我的了。 桌子上这些垃圾，通通给我扔掉。这些格子都给我换成车模啊、嗯！大总管不管。你年纪不小，口气挺大，你谁呀、啊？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敢来乐盟胡作非为？把水放下。<coughs> 我是谁？ 我告诉你，听清楚，我是乐盟未来真正的老总，我是赖家亲生的，不像某些人，是他们捡来的野种。不会做吧？不会吧？我的天哪，赖总是杨子，这瓜有点大。赖总不会要下台了吧？原来是这样啊！养子怎么了？ 这是他一手创立的乐盟，跟你们赖家有关系吗？跟你有关系啊？还跟赖家有关系吗？我爸要不给他钱，他上哪儿创立去啊？就算给钱，也是他爸给的，跟你有关系啊？又不是你给的，你瞎嚷什么？再说了，在我看来，从开始到现在，乐盟的成长有目共睹，赖正义的能力也显而可见，不像有些搅屎棍，嗯、只知道在这儿胡闹，比你强多了。 再给我说一遍。萧何，计算一下损坏的物品，赖先生会照价赔偿。拿去，老子有的是钱。小赖总，董事长已经冻结了你所有的银行卡，所以你现在唯一的收入来源只有作为乐盟的实习生工资。不是，实实习生。时 不是，我爸不是要我接管乐盟吗？那赔偿金就从乐盟的实习生工资里面扣吧。不是，你们俩有没有仔细听我说话？我要接管乐。我好像让保安把你的车拖走了，现在应该在废弃停车场。你们两个畜生，竟敢对我的 Jennifer 下手！好，你们俩给我等着，给我看。 让开怎么样、啊？让开我，我怼你一下。这也太横了！就是啊，就是、啊。没事吧你？是工作太少了吗？快快快快快！我来收拾。他今天来公司了。这混小子，刚回来就惹事儿。张毅，你别跟他一般见识。你这当哥哥的。 我会的，时候不早了，你早点休息吧。叹什么气啊？又是因为赖正林吗？其实有时候我挺羡慕你的，你们姐妹俩关系这么好。 从小到大，我跟我姐也经常闹矛盾。她脾气差，还苛刻，没事儿每天就要训我两句。不过到了危机时刻，她总是第一个冲出来保护我的。到底是亲姐妹，血浓于水，不像我。赖<賴>总，你不用可怜我。我养父母早年一直打拼事业，就没想要孩子。后面年纪大了之后，因为无法生育，就领养了我。 没想到一年后，赖正林意外出生。但即便如此，他们还是对我视如己出。只是赖正林一直很讨厌我。父母夹在我们中间，一碗水终究难断平。我本以为像他这样完美的人是不会有烦恼的，现在看来，他也会有不顺心的事情。 赖总，你困不困？怎么了？想不想玩点刺激的？刺激的，是我想的那种恐怖电影怎么样？够不够刺激？ 原来是这种刺激的，看来是我思想太狭隘了。啊<呵>、哎！我最喜欢看电影的时候吃东西了，恐怖片比较解压。哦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！电影的前五分钟是最值钱的。这什么东西啊？ 你胆子这么小，看什么恐怖片啊？呃、不是我朋友介绍我说这是以搞笑为主，恐怖为辅，不知道这么吓人。不怕，有我在。你不怕？如果我害怕的话，我还怎么保护你啊？ 赖总，今晚我能不能跟你睡一晚？啊、这这孤男寡女的，不太好吧？啊？不是，我的房间不干净。嗯。啊？那这样，你在我这屋睡。 我睡客房。呃，赖总留步，你睡床就行，我睡地上就行。晚安。快起来，地板容易着凉。啊，没事儿，我哪儿都能适应。您快休息吧。其实，我有一件事情没告诉你。什么事啊？这座房子。 以前是座凶宅。啊！前主人被她丈夫杀害之后，那尸体在床底下藏了一个月。啊！后来听说，每到半夜，这床底下就会爬出一些奇怪的东西。奇，奇，奇怪的东西。赖总，要不今天晚上我们一起将就一下，半夜还有个照应。 不太好吧？呃，你放心，我不是什么渣女，我很正直的。呃，如果你再不睡，明天就要顶着黑眼圈去开机仪了，赖总晚。安。真拿你没办法。嗯、赖总，呃，我有个不情之请。你说。 你能开着灯睡觉吗？当然可以啊。你还有别的要求也可以说出来。那你能离我近点吗？我觉得后背发凉。当然可以了。赖总睡了吗？睡了。 你要不还是转过来吧，我不看着你，我也睡不着。可以啊，赖总，你听到什么声音了吗？没有啊。你这床下，不是有奇怪的东西会爬出来吗？那我们把被子盖上吧。嗯。